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绿色，小公主把你们手机里的绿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哪吒奶酪棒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小台球巧克力，6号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Маленький бантик. Писать буду. Ну а снайперс послежи. Секунду. 怎么咬不动呀？我想吃糖果，再选一个吧。No no no yes。怎么是个垃圾桶呀？这里边是什么呀？是垃圾吗？打开看一下。哇塞，里面有糖果哎！有大白兔奶糖。好甜，好好吃呀，奶香味儿。还有跳跳糖。这个也是糖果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绿色。真的是太好吃啦！